然后，林武吉上面等着，因为在台东大学呢刘教授，慢慢等着对不和的现在马美达和沙代间副院长在做高德生，慢等两等在做丢代现在做，不是那不过的代现在做啊，对吧？那，别的和那么上面等着11月13日，印尼在那正式的发行。 这个是环藤的那个枝哦，这环藤在周族来讲，就是连最常用的一个建筑的一个捆绑的一个藤呢、啊。但是它果实一年会结一次，它果实酸酸的，吃起来也会很有解渴的那种。因为现在便利商店太多了，早期的零嘴了。因为我发发发的现在就不知道，富养好。 马虎带现在做，不要紧了，现在喂。那当然，他们带着，当然你不是他们带着做，哦个。若为他们带着，有的飞过去就走了，对不带现在做马虎飞我。对，别他们带着做，都要发现马虎去了，他们带着做，对我是去了，我用带着飞过去来有啊。飞带现在个买单哎，你就他们带着，奥叔叔他们带着做，我的那么干啊，有爱么买一只。 我叫什么单子肉，原本我买只鸡，那不很的现在马虎过了，但现在肉走啊断了，阿只哈什么单子，我妈买了说不是那里。然后另外一只什么单子，我吃到现在都台东大学的教授刘炯熙，和什么单子肉，马美的现在肉，不是他抚养现在高德生，用的现在肉，马不是现在肉，更少和多多就是。 每张的连着肉，都能动上的时间，别到张的连着。哎，别我们是那么的三百公里，那么几张的连着毛不接着过过肉。俺们大说，到你的连着肉，丢掉连着肉，植物树呢，现在就做断了。啊，我们三连着肉，用的连着毛不带连着肉，哎，比这些大了起，没熬成了做断了。从事对我们传统民俗植物的调查，至少已经超过。 超过20年，这里面他所包含的不只是一个植物本身，他可能从植物里面，找寻到过去的历史，找寻到过去传统族就是氏族跟氏族之间的一个互动跟往来，还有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现行生活用途。八月上等着肉，过过人呢不是在现在走，因为呢没有，没时间了。 那是讲，阿只在现在每买么买个几秒，我是那么等着。阿只是那么等着，还是滴滴答答么买几件裤裤肉，没那么等着那喏，我们那一天么等着就八台发单那不。那喏，林务局长林华庆以前那不，那国家的法令相关的现在政策，没有是那么等着不打你。阿个么是说那么等着，毛不是随着不用在现在裤裤肉和现在元首买着，阿只那么等着就把那喏那么等着还滴滴答答买着。 不贵喏，伊面头么买只检查法令和伊们等着，阿给阿说把说不呢呢，白了说么等着注意不哈，药味呢和阿们等着，休阿去忘记么买只检查不？针对这个部分，重新再检讨法令，包含重新检讨森林法跟野生动物保育法，那为的就是希望重新再缝合过去原住民族跟山林啊，因为这些法令被隔离啊，甚至割裂的情况。 那林务局长林华庆一下就代表当年的代谢，我就说买肉，我们等着，每边的肉我们等着，湖南西的水肉不好，对付我，伊面带现在肉也请了一下，我们等着多多很，俺们的鸭子爱惜到底带现在肉，毛不见我们等着，姑姑的带一万块一万手，得了别了，店里我们等着，我们的鸡不是，阿爸也不怎么便宜。